我们的表保养洗油是很重要和关键的。一个表的洗油能够体现一个维修师傅的水平。第一个，洗油它是用什么油进行清洗？有的是用汽油，有的用啤酒，有的呢用天然水，有的用专用表维修清洗油。它们都有的是存在着很大的利弊。如果用汽油清洗的话，那是老一套的维修法。洗了之后呢，一般它们烤得不干，对机件里边残留很多油脂和水分，时间一长它就会自然生锈。加上的油上那个足型，它也会发生油脂的变化。所以现在都不使用汽油清洗。